我给不了你多少温暖，但有一个词叫尽我所能。二，我放你走了，你就快走，别回头，别管我多心痛，去找你自己的天空。三，收拾起心情，继续走吧。错过花，你感受过雨，错过这一个，你才会遇到下一个。四，我不想像个落难者，告诉你们我有多么不幸，因为我明白我的委屈，我宁愿自己消化，也不愿被别人当作笑话。五，别人再好也是别人，自己再不堪也是自己，独一无二的自己，我们只要用自己喜欢的方式过一生。六，你永远不知道自己在别人嘴里有多少个版本，所以做好你原来的自己。若想懂我，就请亲自来懂，若是讨厌，尽情讨厌。七，我总会有受伤委屈的时候，但我会挤出三一个微笑给自己看，告诉自己哭完了就该忘掉，然后重新开始。八，什么是长大？长大就是会自己舔舐伤口，会对自己的跌倒负责任，就是会相同的错不会犯第二次。九，每一个懂事淡定的现在都有一个很傻很天真的过去，每一个温暖而淡然的如今都有一个悲伤而不安的曾经。十，等待不是为了你能回来，而是找个借口不离开。十一，我做过最勇敢的事就是听你讲你和他的故事。十二，分手这么久了，与人提及爱情，你依旧是我念念不忘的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